来到英雄联盟，我度过了许多岁月。帝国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这积木是不是搁里头的？全军出击！我的牙口要比我的叫声更加糟糕。扎克可以单开吗？那肯定啊！那他都搁这儿了，可不单开。你他妈快点去打野去，别搁这蹦跶了。你干啥呢？他蹦上瘾了。我已守候了数个世纪。烦恼之物们最好在秘诀中沉睡。你咋的呀？你敢进来呀？也没什么用啊，这衰落是注定的。我决定不出西地海了，我决定出个耀光，移一下你的双亲，你这个。用词儿不当啊。生与死之间存在着不朽。操！哎你妈了个巴子的，我操你哥了，我他妈就得把你杀了，我发现啊。真他妈烦人的极空是无用且垂死的星辰。
等着啊，你等着，你看我怎么杀你。数瑞玛的时代上来。看我怎么杀你！你看我怎么杀你，你个老鸡！那么讨厌！你们的灵魂将会被女神称量。有些灵魂注定要燃烧。十杠一，先来个水银海，我愿意前往，就能多杀几回积木了。对面这几个人装备出的都挺像啊，甚至连战绩都挺像的，一人死两把。往事是描绘着未来的瓦坛。我发现我就得杀你啊！我不杀你就不行，是不？我是不是不杀你就不行？是不是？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停息。他烦人不？帝国说他烦不烦人？可毁于谬言。枯萎。你不打他，他就跑过来。呀，颠跑过来了。杀你我吧，加死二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死亡与我同在。赶紧吃口屎。凋零，
咬死。滴滴滴滴滴滴。烦恼之物最好在墓穴中沉睡。枯萎在咽。气死了。蛋都气歪了。给我转圈儿。他们的死亡就要降临了。亮标啊，确实我应该点个赞，这样他的心态就彻底爆炸了。怎么能砸三下呢？这变大了吗？度万年如一日。哎，为啥没爆破呀？草一开走呗，枯萎。哎，寂寞，哎，寂寞，哎，寂寞。压死二，有救。寂寞从哪来的呢？你在那等谁呢？也许树瑞玛的衰落是注定的。也许树瑞玛的衰落是注定的。生与死之间存在着不朽。这局都不稀烂刀你不理我，关键是没扣多少啊。
这么卡。在这摆阵呢，知道不？啥意思啊？这么能保吗？啊、没保下来呀。回家了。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停息。确实有点卡，我这节点不行了，我给他换个节点。给我吧，无畏仪。吓死二！你跟我俩放一 A 个跳弹，装线儿呢呗，给我。跟我俩自欺欺人呗，啊！